福菜也是苗栗公馆特色农产制品之一，它的产量更占了全国的3/4。福菜的制作方式其实就是将腌制好的酸菜，再继续进行3至4个月漫长的日晒和发酵工序。首先，农民会选在晴朗的日子里，将一颗颗腌制好的酸菜从腌制池或腌制桶取出，平均散布在铺满稻杆的稻田里，或是依古法在田间架起高度大约达肩膀以上的竹竿架。当竹竿架固定后，农民们合力将酸菜陆续高挂至竹竿架上，让酸菜在阳光下晾晒。在这期间，不论是田间的曝晒，或是竹架上的晾晒，农民们都需要将每颗酸菜反复甩动2到3次。在翻覆当下，酸菜受到农民技巧性地甩动与拍打后，它从根茎至菜叶部位就能充分地舒展开来，让整株酸菜可以均匀接受到阳光的沐浴。直到当天下午，农民又赶紧趁着太阳下山之前，将所有酸菜搬运收回腌制桶中，然后再搬起石头等重物压在腌制桶上，让它于压力下继续腌制发酵。这样如此繁琐和辛苦的工序，还需重复3至4次，是对农民们的体力与毅力的艰辛考验。经过反复的晾晒腌制后，就需要将这些福菜的半成品塞挤到小型的腌制桶或陶瓮当中。尤其是用陶瓮挤福菜的这项古法，几乎快要失传，没有数十年深厚的功力，是无法以这样的古法来腌制福菜。这由过去先民所代代流传下来的腌制方式，也是苗栗公馆这里无形的文化资产之一。当挤好福菜后，农民会将腌制桶或陶瓮整个翻覆倒置过来，继续腌制数个月的时间，刚好成为年节料理时最重要的地方风味食材。所以福菜在过去也被称为福菜。福菜除了富含有益健康的天然酵母菌与乳酸菌，更拥有独特的风味，特别适合料理使用。首先将福菜洗净切断，放入已切块的新鲜鸡肉以及脆甜的竹笋，再将福菜加入锅中，与竹笋和鸡肉熬煮成汤。等到煮滚后，以些许盐来调味，最后加入腌制后的破布子，转小火搅拌慢煮。这时汤汁香气充满整个厨房，那汤汁喝起来可说是酸中回甘，非常爽口。这碗热腾腾的福菜笋鸡汤，正是让饕客们回味再三、上瘾难戒的好味道。